新书快报。彰化的鹿港啊，是个老的城市，所谓的一府二鹿三艋甲啊，那里面有老街，非常的热闹。其实除了老街以外呢，还有很多灵异的传说哦，像是旅馆可能要闹鬼，或者是公园非常的阴没清气哈，甚至还有一个传说是闹区里头竟然有一处乱葬岗，在当年没有挖干净就拿来开发了，到底怎么回事呢？我们为你介绍这些特殊的鹿港的人事物，在这本茶桌艺文当中，请到了作者杀猪的牛儿。牛儿你好。主持人好，大家好。这个不只是一个乱葬岗，它其实是一个很大型的异种，很多老一辈鹿港人全部都知道。到现在还有蛮多的那个文史工作者都是在做这个相关研究。那它的时代已经非常久了累积的那个尸骨的量可能到几万具都有。哇，对，那这个位置就是现在的鹿港的那个体育场，离鹿港老街其实不远。其实一直到前几年，他那边都还有几门墓是没有清掉。那听说当初啦，因为量太多了，他那个挖得很深，都还一直挖下去都还有，那可能就感觉好像没完没了的样子，最后就草草填土就收掉这样。在这个地方到底还有没有什么灵异古怪的事情呢？大家来看这本茶桌艺文哦。我在书里面看到你好几次哦，谈到你很怕那种老旧的红棉床，台语叫什么？阿明城，对对对。为什么你会怕红棉床啊？小时候啦，那个老师带我们去做校外教学，去看那些文物，看到一张阿明城的时候，就是有一个同学，他就在讲那个阿明城灵异故事，说有人在这边拍照，拍到就是一个穿旗袍的女的，然后讲完的时候，那阿明城就可能是冷缩热胀还是怎样，那个木板的就噼啪就那声音，就直接吓到我们，然后就好几个同学就直接被吓哭了。这个牛儿其实在茶桌艺文里头还把这个故事后面做了一些延伸啊。后来你吓到回家了以后，发现说你爸爸也买了一个旧的阿明枕回来。对，他那时候就是刚好也有买了一顶放在家里，那时候回去都没几天就看到，就也是吓到，而且还去收金我觉得你把收金的那个藏在小巷子里头那种场景写的也非常的有气氛对啊，那时候很小其实对那个印象不算很深刻。那我书里面的描述其实都是后来我又去那边走一趟，去回忆一下我小时候到底发生什么事情，然后把那个场景再把它记述下来。所以其实我在描写老街啊、老屋的时候，我人都是有回去看的。好认真哦！这是牛儿所写的茶桌艺文啊。那鹿港古董非常的多，你爸爸也是在卖古董的，对吧？对，他以前是卖古董的。对。那在这些茶桌旁边可以看得到的古董，有没有什么比较奇怪的东西呢？那像书里面有提到的那个精巧皮盒的人皮物件，其实在古物里面人皮物件并不算少尤其是各文化好像其实都有类似的这种做法。它只是有的可能会有问题，就可能常常听到说那种就会发出奇怪的声音啊。牛儿其实在描述这个人皮崩皮的八角天地盒的时候，加了一些想象比如说它为什么那么小，然后它里面装的是什么呢？然后又会有声音。那你还讲到另外一个古物件，它是用榫头合在一起，很难打开的，还特别请了一个开榫的人来开啊。对，那个比较特别，它是因为那个打开里面是一个，我不确定它是人偶或者是一具小迷你的尸体这样有一点那种干掉那种像木乃伊那种感觉。但是他的那个做法就是感觉那就是一个棺材里面躺了一个人。哇，对，就是蛮奇怪的东西啦。哇，好可怕在这个茶桌艺文旁边可以看到了古物件或古董，还有什么很奇怪的呢？你还讲到了有一个当年还有所谓的卖药郎，他带了很多违禁品啊。那有一些我真的一看也觉得很害怕，什么叫尸菇啊？这是什么东西啊？对，因为其实我们接触这种古物的东西，就是会有一些奇奇怪怪的，像这种卖药的这个也会有，他就是会卖一些稀有的药材以前人会吃那个龙骨，就是人家讲的那个木乃伊。真的最早的时候是吃那个甲骨文的那个，就是瘦骨下去做的那个壳。那后来就有吃到那个木乃伊，说可以治咳嗽这些，这个是比较特殊的药材。然后最后面我看到他的时候，他那时候是带那个就是人家讲的那个尸菇来卖，我也不确定尸菇的疗效是什么，但是听说蛮贵的，然后有人吃这样。这个尸菇的尸是尸体的尸，那身上长出来的香菇是这个意思吗？
对，听说那是长在那个棺材板上面的东西。哇，还真是蛮奇怪的东西，全部都在茶桌印文里头。就是因为在鹿港，所以才多了一些好像很真实的那种色彩啊。后代子孙住在老房子里头，跟这些奇奇怪怪的事情通通活在一起的那个感觉啊。那在鹿港还有什么东西呢？除了被媒体炒作的那个很大的送肉粽这种送煞仪式之外，你自己也讲了一些在鹿港真实有的，但现在可能已经看不到的一些习俗哎。其实鹿港还有一些习俗，但是已经消失了。像我其实有问到说，以前中秋节啦，男生跟女生会分开玩不同的游戏。拿钩是小女生玩的，那小男生是玩扫球型。很多地方都有类似的，但是我们这边叫拿钩，那别的地方可能叫咿呀钩。那故事也有一点雷同，反正都是一个小女孩，然后受虐，最后死掉的故事这样。鹿港这边我当初玩拿钩，它是一个类似碟仙那样子的请灵仪式。对对对，那他会把拿钩请上来问事，就是问一些少女心事啊，一些简单的事情这样。那少秋行这边就比较有趣，就是少秋行这边我打听到其实比较少，知道的人反而还比拿钩更少。小男生就是会抓着那个扫把，然后就是被那个少秋行上身，他就会开始扫地。我觉得男生玩这个扫帚绳，这个比较好玩一点。但那个拿钩也是很难想象啊，一个少女们在中秋节玩这个拿钩，他们到底想要问什么？会不会到时候收不起来啊？那个拿钩就上身了啊。这些都在茶桌艺文当中，牛耳所写的一大堆的跟鹿港有关的故事哦。那你的故事很多都有来头、有背景的哈。我觉得有一部分是因为你的家世跟人家不太一样，原来是一个地方的望族哈，由盛转衰，又努力的求生到现代。那亲戚这么多，有没有哪一些是真的出自于你家族的故事呢？这些故事都我没有经历到，可能是我爸很小的时候经历的故事，就是等于就是我爷爷啦、我阿祖他们这一辈的故事。因为那时候他们在鹿港算是有钱啦，然后有房产，然后又有田产。他们以前就是开始衰败，就是到我爷爷开始衰败那时候，他们就因为你也知道，就是没钱了嘛，房子都没了，就开始到处乱搬家，就是这里可以住，我们就住这里。那里感觉又更便宜，不然我们就住那里这样子。可以选择的房子其实就越来越少，那你就会开始去挑到一些人家不住的房子。对，应该说很多人的运气开始在走衰的时候，你的选择越来越少，你就开始会碰到一些奇奇怪怪的东西。这个应该是不止我家会这样子啊。我看你们曾经买过一个大宅，竟然是古代的衙门啊。哦，对对对，那个是我阿祖买的。那间宅子现在比较可惜是那间已经不见了。听我奶奶说，她从门口走到她的房间，她那时候住的房间要跨过9个门槛。对，就非常大一间的宅子这样。像我家他们后来打听的，就是反正住过的地方都不太好，就曾经是那种日治时期的施行所啦，要不然就是古时候的衙门啊，都是这种怨气很重的地方。对，就是大家不愿意住，所以你就会比较便宜。其实我还看到一个故事，我觉得很有感受的是，真的只有在彰化才有。你们要去海边，要讨生活嘛，要去挖那些海产物啊，就挖一挖，那个水漫上来了，就快要被淹死了耶。那是我奶奶的故事，因为其实以前很多家庭主妇啦，他们或是会去那个海边，会去挖一些这种海产，然后可能家里可以加菜，那或者是就是带到菜市场去卖，赚一点钱这样子，就贴补家用。那时候我奶奶就是常常去，但是我爸那时候就一直跟他讲说不要去，那个很危险，但是他就不听啊。但是有一次他就是鬼在恰嘴，他跟邻居一起去，邻居就看说时间差不多了，好像要涨潮，就跟他讲说我们该回去了。我奶奶就跟他后个加个骨节的后，就因为他贪掘那1、2下这样子，那个水就直接淹上来了，涨潮的速度很快，他就根本就来不及走回来。是有一个阿伯没恰嘴的阿伯，他就拉着他用油的，就是硬油把他拖回来这样子，就反正我奶奶让他救了一命这样。后来就是我奶奶她就也不敢再去了嘛，因为被吓到了。那是有一次她去菜市场跟人家聊天，她发现那个阿伯没有来，她那个朋友跟她讲说，就是早上她还有看到那个阿伯，但是那个阿伯就一直碎碎念说忙贪棍，忙贪棍。我奶奶她就说，奇怪，不知道是家里出什么事，就去她家里问。谁知道就是其实他在前一晚去海边就没有再回来了。
所以在菜市场碰到那个邻居，他看到那个阿伯可能不是真的人了。对，可能不是。哇，在鹿港或彰化有哪些特有的人事物呢？如果你有兴趣，可以看一个愿意跑到现场去做考证的作者牛二所写的这本茶桌艺文啊。非常谢谢牛二给我们介绍这么多有趣的故事，谢谢您。谢谢。